切了那么久的柠檬，还是柠檬的这种做法最好吃。那3只柠檬，首先把它洗干净。洗柠檬也是有技巧的，先倒入水，先要用盐搓一搓它每个柠檬上面，这是盐。拿少许盐放在每个柠檬上面，这样盐粒具有轻微的磨砂效果，可以帮助去除柠檬表皮上的污垢和农药残留，把它的表皮抹均匀。放到水里面浸泡一下，把那些泥土啊、防腐剂啊浸泡干净。泡好了，接下来还有下一步的清洗，把柠檬放到小苏打里面清洗一下，像这样，由它4周都粘住小苏打。每一个柠檬都要把它洗干净。将小苏打涂抹在柠檬表面，轻轻地按摩约30秒，随后用清水彻底冲洗干净，可有效清洁柠檬。也是揉搓表面，你看这样。经过2道的清洗，可以减少细菌的滋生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拿起来放入清水里面，再清洗2遍，晾干就可以切了。倒入开水，把柠檬放到开水里面烫一下，把它4面都烫一下。现在可以把它捞出来了。热水烫洗处理，有助于减少柠檬皮中的一些苦涩成分，达到杀菌消毒的作用。把玻璃容器也消一下毒，放在开水里面，这样可以保持柠檬不会变质发霉。盖子也消一下毒。消毒后应将瓶子完全晾干，潮湿环境容易滋生新的微生物。现在拿厨房纸巾把柠檬的水分吸干，吸干柠檬表面水分，有助于防止霉菌的生长，延长柠檬的保鲜期。干燥的表面易于储存，保持其新鲜度和风味，避免水质影响变质。把它切成片，头尾去掉。柠檬是一种广受欢迎、维 C 满满的水果，以其独特的酸味和丰富的营养成分而著称。除了酸味之外，柠檬还散发出一种清香的香气，可调味、做饮料、软化肉质等。柠檬在做菜时用途非常广泛。把柠檬里面的籽挑出来，柠檬籽中含有少量的柠檬苦素。当柠檬被加热或长时间浸泡时，这些苦味物质会释放到果汁中。现在柠檬的籽已经挑干净了，放在一边备用。现在拿一坨老姜把皮刨掉。老姜继成熟后，经过长时间生长的老生姜是一种广泛使用的调味品。的皮刨干净之后，把它切成薄片。老姜带有独特的芳香，老姜茶是受欢迎的一种饮品。切成这样的薄片。现在把柠檬拿过来，拿2片柠檬开启装坛，加入姜片，继续放柠檬片到玻璃瓶子里面。老姜搭配柠檬是一种非常受欢迎的组合，在风味上相得益彰，健康益处多多。特别是在寒冷的季节，喝一杯暖暖的柠檬老姜茶，既舒服又有益健康。现在拿蜂蜜淋入蜂蜜，现在继续铺柠檬姜片，再把蜂蜜倒进去。现在把瓶盖密封好，倒过来扭蜂蜜均匀一点。像这样就做好了，然后把它放到阴凉通风的地方。现在冲点红茶，倒入80度的热水，柠檬、老姜和蜂蜜的结合制成的茶饮不仅味道独特，而且具有多种健康益处。倒入红茶，口感层次丰富，香气迷人，温和又暖身，酸甜平衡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蜂蜜会逐渐渗透到柠檬老姜中。
加2片柠檬，放到红茶里面，舀1根蜂蜜水，这种柠檬茶形成丰富的风味。放入蜂蜜，搅拌一下。现在柠檬茶就可以喝了。茶水既有蜂蜜的醇厚，老姜的辛辣，也有柠檬的清新。好大的柠檬味道，非常好喝。3者混合后，可以达到一种酸甜适中的口感，清爽又甜美。